小珍和应采儿的宝贝儿子 Jasper 从小就拥有一身才艺，不只会拉小提琴，就连钢琴都会弹。22日，应采儿抛出儿子身穿西装的照片，透露今晚有钢琴表演，帅翻所有粉丝。照片中 ，Jasper 穿着完整的三件式西装，深蓝色滚白边设计，配上灰色小领结，梳上帅气油头，显着正式，但又不会太超龄。双手一下子插在口袋，一下子背在身后，霸气完全外露。粉丝看完照片纷纷大赞，小小春真的好帅，手插口袋时特像春哥，果然是父子，完全一模模一样样的帅呀。非凡娱乐整理报道。